用简单的食材让你们吃得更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青。冬天呢，气候干燥，稍微着凉呢，特别容易咳嗽、痰多、咽喉不舒服的症状。今天呢，我就教大家一款马蹄雪梨粥。马蹄呢，它可以清肺润肺、化痰祛痰、消食除胀的作用。雪梨呢，它有助于清除内热、清肺润肺，对于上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咽干、喉咙不适呢，有一定的改善作用。下面呢，我就教大家煲一下这款粥。今天我们准备的食材有雪梨1个、大米80克、冰糖8克、马蹄20克。我们把雪梨给它切成块，马蹄切成小段。砂锅中准备800克水，我们把提前泡开的大米倒入砂锅中，加入雪梨、马蹄，放入冰糖，大火烧开，改小火煲25分钟。盖不要盖得太严，因为这样呢，防止它溢出来。现在我在厨房都能闻到梨的香甜味儿。我们现在打开锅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款粥熬的特别的粘稠，马蹄和梨结合呢，这个味道闻着特别的香甜。我们给它盛出来，这款清肺润肺的粥呢就可以喝了，大人孩子呢都适合。今天我们这期视频呢就到这儿了，大家想了解更多健康知识，点击关注转发，让更多人学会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